厉害的感冒，不要再去乱买药，记好2个实用药，一大家子1整年的感冒都用得上。因为省事还不挣钱，药店都藏着不说，但我们医生护士都知道，很多人一感冒咳嗽就往药店跑，退烧药、消炎药买了一堆，药不对症，浪费钱不说，还容易耽误病情。其实家里备好这2个药基本就够用了。1. 平贝能治10几种咳嗽，不管是着凉感冒、甲流流感后的咳嗽、咳痰，喉咙又干又痒，咳个不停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导致的久咳、咳喘都能用。它可以清肺化痰，止咳平喘。2. 布洛芬像感冒流感引起的发烧、头晕、头痛、全身肌肉酸痛都可以用，你记住了吗？